也毋过，就伫个总统就职的典礼举行的同时，这个场外嘛有无共的声音来出现。市民感动联盟以及爱台湾联盟，早起日透早，就伫立法院门口来集合，指控蔡政府造成社会对立，要求蔡英文都爱落台。台北市警察局嘛特别调派将近800个警力来支援，就惊会发生冲突。 市民监督联盟甲爱台湾联盟，带大约50个人伫立法院门口抗议。伫5日就职典礼之天，要求总统蔡英文落台。如果你像往后4年还是一样的我行我素，一样的不重视人民的权益，不重视台湾人民的福利啊，我们要永远学习，你蔡英文走到哪里，我们就要跟到哪里。 抗议民众提出9项诉求，希望蔡总统撕掉民进党主席，守护公平正义，检讨错误政策，甲中共启动对谈。拒绝单局入主监察院，拒绝大省淡水比，若干涉立法院运作，任用人才无负能力，以及无支持罢韩。第一个该罢免的就是你蔡英文，不是韩国瑜。韩国瑜做的比陈菊、比任何人都好，可是人民这样不理解，还要罢免他，都是被主导的。 联盟决定为着抗议，要对中山南路行路到自由广场。另外，有民众提希望蔡总统宣布台湾独立的立牌。台北市警局嘛调派将近800名警力支援，和这场游行加至5日空当中，难着无共声音的插曲。